好，大家好。那么这个视频呢，我们将用十分钟的时间啊，来把这个画竹啊的一些最基本的技法教给大家啊。那么主要分为四个部分啊。第一个部分，竹干啊；第二个部分，竹节；好，第三个部分，竹枝啊；第四，竹叶。那么主要分为这四个部分来学习啊。好，那么竹干我们在画的时候，首先掌握它的一个最基本的生长规律啊。它的生长规律是什么？第一个，由粗到细啊，这个我们都能体会。那么还有一点呢，它就是一般来说从下往上啊去画的时候，会有一个渐变，从短到长啊，然后再到短啊，就是它是有一个渐变的，在画的时候啊，不是说忽长忽短啊，一定要记住，这是它的一个规律啊，它会有一个渐变，短到长，粗到细啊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来啊，感受一下它这种。怎么去画啊？这里很重要的一点就是，很多教学里面会这样子去画这个啊竹干的部分啊，竹干的部分这样侧起笔锋它下去，这样去画啊，看起来效果不错啊，但这是错误的用笔，记住啊，这是错误的用笔。那么在这一块正确的用笔应该是怎么样的？就是笔切下来，注意看啊，笔切下来，然后把顶上去铺好铺开，好，这样画出去的这个竹干才显得有力啊，这样很明显一对比，这就显得单薄啊，这是很重要的一点啊，记住。好，那么这是我们在用笔的时候起笔啊，切出来之后跟写字一样立起来，把它铺好铺开之后往下面顶，好，那么去它前后两端啊的一个变化，中间略为细，中间略为细，然后呢两头略为粗，好，这是它的一个结构特点。然后我们怎么样去连接每一段啊？我们在写的时候啊，在画的时候一种写的方式啊，切下来把笔锋立起来，然后往上顶压上去之后，注意看啊，在这一块啊连贯起来可以，再压下去，再顶住笔锋，再往上顶。再起这样，好，这样去推上去的这种感觉啊，这样写的话这个竹干特别有力啊。那么把握好这几点呢，竹干就没有问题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画完竹干之后，接下来是什么？第二步，竹节啊，竹节。那么竹节在画的时候，我们写意的画法基本上是就是这种倒八字啊，写字就两点水啊，比如说下两点的这种感觉，看到没有，行书里面下两点的这种感觉，或者是说这样的怀抱的这种感觉啊，呼应上去啊，回应上去，勾回来，就看它的这种轨迹啊，就相当于一个什么呢？一个这样的椭圆，这边回来，这样往上面勾啊，或者是说这样上去，然后这样回来啊，这两种基本上啊，那么它分别代表什么？它其实就是一个透视啊。比如说我们从，这是从下往上看，那么这个呢是从下往上看啊，就分别这两点啊，这就是竹节的画法。那么它还是一种用笔，非常有弹性的这种线条去表现它。啊，那么这就是竹节。好，出枝的话呢，最主要的注意它的一个规律是什么呢？就是由于在枝上面慢慢长了叶子之后呢，枝一般来说会往两端啊，它会垂下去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出枝，比如说是在往右边出枝的时候呢，它会有一个大的规律是什么呢？往右边慢慢的垂下来啊，往右边慢慢的垂下来啊。那么它在每个枝点上呢，又会分出这种细的枝啊。那么你可以这样去分每个啊，像鸡脚的这种感觉啊，鸡爪子的这种感觉的这种出枝也有，那么也有这种的啊，就错开的，那么有从一个枝发三个枝上去，或者是说呢，从一个枝出来之后啊，从它的不同位置，那么不同位置表示的是什么呢？它的前后的关系，比如说这个看起来在前面，这个在后面，好，这样去出枝，那么你也可以连起来，比如说你去看那个乌镇的那个墨竹稿的时候啊，它的出枝呢，它都是这样呼应出去的，那么也可能是这样呼应进来的啊，这样的都可以，就多去练习就可以了啊，那么这就是出枝。好，叶子的话呢，基本上分为两种，啊，一种叶子呢，它是往上面长，啊，我们叫仰叶，啊，就仰着往上面的生长的，啊，一般都表示用新竹，啊，好，这里用笔的竹叶的特点是什么？前一端宽，后一端窄，又粗一点，细一点，啊的这种变化，啊，那么我们用笔的时候，往往笔尖啊，很多时候要笔尖要给它藏起来，露在里面，啊，这样才显得这个更加有力，啊，更加有力。好，比如说我们现在往上生长的，一定是围绕它竹枝的这种结构，啊，前后的关系。画的时候不要过于对称啊，不要过于对称。同样的要有一个变化啊，这里的变化包括墨色，包括浓淡啊的这种变化，墨色大小啊，浓淡的这种变化。好，那么这是种仰叶的这种画法，围绕着枝的两端去发叶啊，围绕枝的两端去发叶啊。但是呢，不能过于对称啊，不要说这边一块这边一块啊，要是稍微的相对来错开大小啊，可以有一定的错开啊，这样去发叶。好，那么还有一种呢，艳叶啊，这个字啊。还有就是这种，那么这种就是往下的，那么往下的呢，这个芥子园里面把它分为这个，分为很多
的字形，比如说人啊、个啊、分啊，把这个界然后分，好，通过这些字形去组合。那么这些在组合的时候呢，我们又可以去有一些变化啊，叶子的粗细的变化。那么这一块呢，主要分为用笔上主要有几个点。第一个就是我们在去画这个的时候要注意它出枝的这种练习，比如说这一块啊，这样撇出去啊，这种不顺手的这种练习啊，比如这块粘上来，下来，下来。那么像这个呢，它是一个个字变形。好，那比如说细一点撇出去，好，这样是一个分字变形啊。然后人啊，随着它角度不一样啊。好，那么还有一种让它的出枝相对来说，也就是说连在这种叶上的这种枝相对来说呢比较长的撇出去，但是呢它们是从一个点上面生长出来，哎，我们能看到就这样生长出来的啊，四片叶子啊，所以呢可以通过这几个字形的不断的变化去组合出来啊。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去画一个完整的从出发干啊到出枝啊，到画叶子的这样一个竹子。好，那么当我们在画一幅作品的时候，我们要去考虑它的一个，首先一个布局跟位置的关系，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去布局啊，或者说我们要画几根啊，几根竹竿啊。这样的话呢，整个的这个发干啊，我们已经画完。一般来说啊，并不是说一定要从下往上推，那么从上往下也是可以的啊。好，画出结的这种地方的时候呢，用笔一定要有弹性啊。像这种小的可以不用去加也没关系啊，或者说稍微点两点，或者说稍微点两点啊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出枝啊。我们出枝的时候呢，首先要布局抓住几个大的感觉，不要把它画得过于平均啊，一定要有一个疏密的对比，在画的时候要有取舍啊。好，这样的发生的话呢，基本上也差不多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开始去画它叶子。画叶子切记不要画得太满啊，确定它是一个主体。好，我们在点叶的时候呢，不用说点得特别死，那么最主要是能够让它符合大的一个生长的规律啊。我们点叶的时候切记点的死板，一二三一二三的这种去点啊，一定要有大小的对比，疏密的这种对比啊。好，陌生呢就要有一个自然而然的一个过渡。那么这一块我们作为一个主体啊，后面呢，好，然后呢再去出一些小的这种叶子。我们可以去加一些这种折叶啊，什么意思呢？就在叶尖的这块地方呢，加点这种点，那么这种叶子就会有垂下这种感觉啊。
后面呢我们可以再调一点淡一点的墨啊，淡一点的墨，再去加一层啊，让这种叶子的这种感觉啊层次更加的丰富啊，看起来更加厚重。好，然后再去点一些这种小叶啊，那么丰富整个的一个画面的关系啊。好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这种主页的这种感觉啊就画出来了。